水瓶座，注重隐私，崇尚自由的水瓶座，没人能够控制住，就像不会费劲维系一段关系一样，真正对的人相处舒适。未来十天，桃花一朵接着一朵，被桃花运承包，正缘来袭，桃花运一鼓作气，很顺利的邂逅爱情，人生处处都是惊喜，爱情如愿以偿。狮子座，很有抱负的狮子座，喜欢了就一定要争取到，什么都想要，什么都不想错过。在爱情里，控制欲很强，很霸道，想要参与到对方的生活中。未来十天，桃花一朵接着一朵，被桃花运承包，正缘来袭，桃花运一鼓作气，很顺利的邂逅爱情，爱情旗开得胜，迎来爱情大丰收。射手座，爱自由胜过爱对方的射手座，不会去猜想未来的轮廓，爱了就会用力的去爱，只想好好的过好每天，不许想太多的以后，凡事顺其自然。未来十天，桃花一朵接着一朵，被桃花运承包，正缘来袭，桃花运一鼓作气，很顺利的邂逅爱情，迎来最为浪漫甜蜜的爱情，犹如泡在蜜罐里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